大家好，我是太极入门师肖勇。今天我们继续来学习陈氏单剑49式第2段的动作内容。我将还是采用背向分动、慢动作演示教学的形式为大家做呈现。好，下面我们一起来学习。11展翅点头，1左移上撩，2后插歇步反撩，方向东南，3开步扣剑，4弓步反点，方向正东，12拨草寻蛇，1转体上步右撩剑，2转体上步左横扫剑，13金鸡独立，1撩剑马步拖剑，2提膝独立上拖，14仙人指路，1落步落剑，2前移独立下刺，方向东南，15盖栏式，1左脚下落后撤，2震脚开手遁剑，16古树盘根，1下沉歇步架剑，17恶虎扑食，1上步落剑相合，2弓步平刺，方向东南，18青龙摆尾，1右移右撩剑，2左移左撩剑，19倒卷弓，1退步右撩剑，2退步左撩剑，3转体右撩剑，20野马跳剑，1提膝独立捧剑，2跳跃步平刺，方向正西，21白蛇吐信，1后移左转平扫，2扑步落剑，3起身并步平刺，方向正东。好，动作我们已经学习完毕了，接下来大家跟着我的背向慢动作演示一起来练习一遍。11展翅点头，12拨草寻蛇，13金鸡独立，14仙人指路，15盖栏式，16古树盘根，17恶虎扑食，18青龙摆尾，19倒卷弓，20野马跳剑，21白蛇吐信。你学会了吗？